花，在笼子里憋坏了吧？把花，把花整出来啊！看看看，嗯，好家伙，这小不耐猴，花花从那个腿上病好了之后，然后心温度还是比之前还要高点，我怎么感觉，还是那么爱跳，那么爱蹦。哎呀呀呀呀！ 花儿，然后咱们去给花花就是准备点饭。一锅糊涂，这是糊涂跟那个牛肉干啊，咱给它准备的，然后放凉几分钟。去，好嘎，好家伙，咦，这小步伐，嘿嘿，趁那个给它准备的饭现在在放凉。 然后跟他玩一玩，这家伙花花是皮蛋儿跟诺基他女儿的孩子啊，这就是咱家大皮蛋儿，皮蛋儿孩子，个个都是猛将，你看这兴奋度，真的是太高了啊！ 花花这个嘴越来越粉了，跟球球小嘴一样，粉色的。啊，花花，跟这小模样，我总感觉咱家花花怎么长得这么秀气了？小秀气，哎，嘿，还抬头扬尾嘞。这一会儿没看见花花跑那边去了。来吧，好久没有给大家看看，就是咱家猛犬吃饭。然后这是牛肉干跟那个糊涂，咱都是给它晾好的啊。你说你就在盆子里吃吧，你非得在草皮上，一会儿还得我给你打扫。 哎呀，能慢点吃行不行？慢点吃花，慢点吃。哎呀，看这溜的，天哪！开大哎！花花吃饭就是猛啊，几口下去就没了。啊，剩点糊涂。嗯，看花花。 这是这么多猴肚，这几口就下去就没了。那能吃啊花？比我都能吃，比我还多爱喝猴肚，真的是天天的。下次专门给他弄猴肚，别的不弄了。这一盆儿也得有个五六斤吧，加上那个牛肉干儿。哎，花花吃完了啊。 吃的真干净，花花吃饭必须干净，然后花花跑一跑，运动运动，咱们就给花花整过去。花儿，现在花花已经吃完了，然后刚刚看了它那个腿上没什么大碍了。 就是把花花放草皮上玩一玩，然后到下午了，咱们再给花花整回去。因为花花刚出来没多久，它一直在笼子里憋着，对不对？所以咱们就是让它玩得劲，在笼子里就是也舒服。然后咱们就让它在这玩吧，一会儿给它喂点水。
小花花吃饭就是猛，几口下去，葫芦跟那个牛肝全没了。行了，咱们这期视频就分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还有一件事情，就是今天那个元宵节，然后祝大家就是元宵节快乐，然后记得吃汤圆，阖家欢乐。然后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